说你看完那个5卷了，我今天看了一下那个胡风的那个反革命集团的，看的好像不太懂，所以我就想问一下你看怎么是理解的？胡风是什么情况呢？那个时候啊，因为革命。因为毛主席这个人呐、是很难做磨的，他要利用你的时候啊，你就发挥作用，你把你的才能全部献出来，为党为人民都有用。但是你要是有些反面的意见，他听不进去，他在批评你，你又不接受，他在批判你，他是不讲情面的，像邓小平一样的三起三落，他用你就用你，不用你就甩一边去。这彭德怀也是这样的。所以你要用你的时候，我有彭大将军是吧？他要歌颂他两句，把他这一劲调动起来，他就为他所用。他不一定这个人在历史上他是有一定的背景的。胡风这个人的过去是老知识分子，但是他有进步的一面呢，他也拥护共产党，但是他共产党有一些条件差呀，做的不对呀，或者做事啊比较夸张一点，过左一点，急躁一点，他就说他冒进了。那毛主席是不饶人的，他是不饶人的。你要是在他头上翻跟头啊，很难翻过去。因为我看了很多他过去利用过他的人，说他是相当不错的人，但是以后他有一件事观点不一样，他是猛批评他的，那是大非小非都批评，他不讲情面的。毛主席我发现他不管是对谁都是这样，都是这样。因为对蒋介石，他等于是跟蒋介石是家仇国恨，杀了他家里那么多人，但是毛泽东不计较，以大国为重，他还是体谅他的，所以他这个人说不清楚。我看的资料，65年他写封信蒋介石，要求跟蒋介石做工作，回归大陆，完成统一事业，我们要求你，第3次国共合作，他的度量是特别大的。但是他玩小雕，他是不饶他的。只要玩小雕，一句话没说好，他就会看不起他。毛泽东是很敏感，特别有斗争精神，特别有奉献精神，是这样的。所以说天下无敌，现在全世界都公认的，全世界在中国是几千年没有这样的，没有。他8岁的时候他是写第一首诗，他在学校里读私塾，叫他们在这里认真读书，他有点事就来，他这个等老师一走都跑掉了，都到池塘去游泳去了，他喜欢游泳了，这个回来呢就惩罚，问这是哪个带头的，都嘴巴一敲，对他指的是毛泽东，老师气得要死，那可以，今天跟我把今天的书全部背出来，不然我都要打片子了。要打，他一口气就背完了。老师没办法，你背着打我怎么打你？打不成，说他是这样的呢。结果呢，看他没办法整他。你既然是这样，你现在就给我写首诗了。他是写首润娃，歌颂青蛙。青蛙的。他是独具龙牌的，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在大树底下乘凉。他的有那个胆量，他在哪个到了春天呢，哪个虫儿敢助身？他说没有哪个虫儿敢助身，意思上只有他还敢助身。他独坐池塘，都坐在荷叶上，就像个很霸气的样子。所以他那是毛泽东第一首诗，润娃是最有名的。可哪个虫儿敢开口啊？哪个虫儿敢助身呢？就是我不开口，没哪个敢助身。他就有这种气派。对，想的跟一般人不一样的。是的。你看看我们看他历史，刘少奇是他培养的，他也看得起刘少奇，但刘少奇的观点跟他不对，他是不饶他的。你想搞3自一保4大自由啊，搞资本主义啊，我绝对不饶你。我虽然不能明了把你的关，我要在全国推倒推臭你，让大家都认为我的路线
我的思想是正确的，他是不对的，要承认他错，不免他的职，就是要逗他，批判他，让他承认错误。他是这种教育方法的，他跟常人不一样。他为了扭转这个局面，花了几年的时间搞文化大革命，他用心良苦啊，很不简单的。确实，所以只有他可以管得住国家。你看刘少奇想搞啊，到河南，说你要不同意三次一包，我回家种田，跟毛泽东河南。毛泽东也知道你一个国家主席，你跟我河南，这样怎么行呢？我就非要使你认识是搞集体也好，搞社会也好，还搞自由也好，要让群众解决这个问题。所以人心呢是人心难测，谁也不知道。夫妻呀、父子呀、朋友啊、同学啊、上下级领导呀，他是动态的，不是不离不变的，一成不变的。他要根据地位，根据他的工作需要，还有根据现阶段的政策来适应。有的再好，都会成为错误。是的，所以很难琢磨的。林彪，他从34从井冈山一直到长征到延安，回到国家副主席，以后是接班人，对他不相信呢？肯定相信呢。但是他有一条，毛泽东是不搞不设国家主席，因为原来刘少奇是国家主席，刘少奇有时不听话，他不设都不要主席，一杆子插到国务院啊。他这个思维啊，跟别人不一样的。总的统帅是党中央总书记，下面的就是国务院，国务院下面的人民代表大会，人民代表大会下面的政治协商委员会，他分这几个层次，他不要国家主席。他说了一句话：领导我们事业的核心力量是中国共产党。他这个一句话，就说明了党是管一切的，全国党政军民学都归共产党管。所以他就说，领导我们事业的核心力量是中国共产党。所以以后邓小平不是出了个笑话，八届是一中全会，3中全会，80年黄盖峰下台了，邓小平就是糊弄的，要汪同志，你就管党务，管总书记，军委没人管，我来管。他是抓政权。就胡耀邦一管呢，他的总书记又没有政权，又没有军权，就是管司令的。人家不是傻瓜，是吧？这个核心以后呢，胡耀邦为了拍邓小平马屁，他在全国党内发了个中央1号文件。1年春节过后发第一个文件就叫1号文件。以后几年每年的1号文件都是党的农村工作的政策方针说的多一些，唯独就是那一届发了个中央1号文件，确立邓小平同志是党内核心的核心，就性质就变了啦。他不是总书记当总书记，你胡耀邦是个总书记还听他？这个知识分子啊，他上面的人呢都玩文字游戏，性质变。那个时候呢是赵紫阳当总书记，赵紫阳免了，赵紫阳攻击党中央，反党。一个总书记不会反党，他这些知识也不会反党，是吧？把赵紫阳呢，他是偏向学生一边，他同情学生，想做学生的工作，不要在天安门闹，做他的工作。邓小平呢说他是站在反潮流、资产阶级自由化的总代表，就把他总书记免掉了。也是赵紫阳透露了这个消息，他这个消息呢是跟外国人透露，他说我这个事情呢，我做不了主，我要问小平同志。人家追问他，你怎么还要问他？他说我们党内有一个文件规定了，小平同志是核心。这个外国人跟他一唱出去了，他赵紫阳的完了，最后是反党了。这样子。6·4事件，他同情学生呢，抓那个没有抓了，就这样把他搞下去。所以这个中国共产党这个毛主席他这个是分得很清楚的，共产党是领导核心，你别想超越这个核心。所以我们这个很奇葩，是改革开放以后就出现这个问题，小平同志是核心，这个实在是错误的。
是凌驾党的之上的。你是军委主席，你是党指挥枪，枪指挥党，这也是不允许的。为什么毛泽东他要搞党指挥枪呢？支部建在连上，他这个是从中央到地方推迟下来的。他规定的个人服从组织，全党服从中央，这是贴的纪律，谁也不能弄的。所以他组织人在调你到哪里你就到哪里，你不听就说你不服从。他管是这样管的，管全国的事是这样管的。他为了搞那个新民主主义革命，搞土改，搞以后工商业改造，搞出一些叫做工商业，有的叫资本家，有的叫红色资本家。红色资本家是主动报名，我把我这个厂交给共产党管，全部交掉。民主人士他就是共产党也不亏待他，就跟他付一个政协委员呐，或者是开会参加民主监督啊，你参政拟政，政协就做这个事，你代表你的团体，代表你的党派发表意见。所以毛泽东不把这个党派取消，是这样一个道理。本来外国的人我一党执政，我其他党我不理你了，不听的。毛泽东是为了对国家政策有利，你是民革也好，中央呀、国民党也好，你93学社也好，等等的都有代表参加政治协商委员会副主席。他这样呢，他下面的名额是有限的。国民党他是代表国民党。刚刚毛主席成立49年成立解放成立的时候，那各个民主党派为共产党做了贡献的，为解放事业做了贡献的，支持共产党的这种人就加入进来，叫协商拟政。他这样呢，你共产党的政权就稳固了。他现在他这个党派也不是拼命的发展的，也不让你发展，或者一年给你一个县给你2个指标发展，你就作为他的党员。他要选举啊，他要派代表，也一样。共产党有哪些不对的，他可以到了政治协商会议去反映，反映了以后，共产党你是国务院的总理呀，或者副主席去听，共产党认为这个事是推的对的，这采纳，这叫参政议政。这种参政议政有没有国民党的成员啊？有的。国内大陆也有吗？有的，有啊，因为他有90%的党员都在国内，都在大陆，10%的党员被他带到台湾去了。国内还更多啊？人多了，他加入党员过去，保党啊、乡党、区党啊都是国民党员的，也有积极分子也是加入国民党的。像共产党现在原来也是几十个人，现在发展了几千万，一个道理。但他们那个时候还是不算反革命吧，还是正常的公民是吧？团体。他是在那民主人士，好比上海的永义人，他叫红色资本家，他把工厂交给国家，国家拿利息给他，或者返钱返一部分给他，把他养起来。他呢参加政治协商，当一个副主席，副主席是享受副国级。那他自己就不是共产党员哈？他是国民党的。国民党的。原来好多以后永义人过来了，永义人也搞过来。原来好多国民党的那个大将军好多都在国民党投诚了。傅作义啊，当政协副主席了，当水利部部长。那他们那种傅作义是学水利的。所以解放以后，毛主席给他安排一个政协副主席、水电局局长，全国管水利。他是因人施策的。有好多民主人士，那毛主席在的时候都很支持他的。他以后解放了，他一次支持他是民主人士了。他经常请他到他的家里做客了，放什么皮啊？有好多呢。毛泽东他那个基础很牢的，共产党这一块他是不存在问题的。国民党那是民主人士啊，他都安排的相当好。国民党的王维啊，是有名的兵团司令的，他以后他的情谊投诚了。共产联过去也是个
党派，他是基本上保留下来的原始的东西，但是他党员就控制了，没让他发展。要发展那不共产党就闹翻天了，是吧？但是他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原则，就在中国共产党领导之下，你像宗教信仰也是，要在党的领导下，你搞你的宗教，不能脱离党的领导。你是反党，那你这个宗教是反革命性质，是吧？是这样的哈。原来我现在才知道，在共产党领导下面竟然也有国民党那个参政的哈。有的，国民党、九三学社、好多了，工商联、39学社好多了，还有民进党，民进党也有。过去共产党那个我们国家几百个党派，台湾也有共产党。哦。共产党的一直没搞起来。这样子。没搞起来，有的被国民党镇压了，死了好多。但是要国民党杀败的时候，又有成立共产党的。民进党就是从国民党里面分出去的，真正的共产党人很少的。我估计啊，10%，100个有10个。因为过去的利用率跟现在不一样，过去利用率很高，他党人有一种荣辱感。好比生产力做会计的要求是个党人，要跟党组织负责任，账不能乱做，不能贪污盗窃。保管员管财务、管物资、管粮食、管农霸、农具，管那个生产力的这个叫做资产，归保管员管。分粮分多少，谁到户收多少，缴国家多少，留下来储备多少，分给老百姓多少，要搞得清清楚楚的。他们队长商量，最近粮食都不够吃啊，商量一下，明年叫保管员做个准备，每个人口给他50斤，那么到保管员他就要做这个准备了，他就要抄表了，10个人口500，那么你5个人口5得250斤，他就通知你家里来领粮，他就发粮。过去他就是党员都起了很大的作用的，治保主任是党员，管党管治安的，社会治安秩序，不能有偷啊盗啊抢打架啦斗殴啊吵架呀，这类事都是治安委员，生产力有治安委员，大地有大地治安主任，公社有治安干部。那时候一个公社就是一个干部，他配的很少的。公安局的一个特派员也就是一个公社一个，他要做很多事，社会治安整顿啊，行政法律呀，很多民事纠纷呐，生产力跟那个生产力闹矛盾呐，争水啊争山呐，有的呢，这个游手好闲的，想调戏妇女啊，过去调戏妇女都算犯错，现在就好像没这个概念。在2001年，国家做了一个不好的事，法律上就做了修改。原来我们到城市出差，你要带女的走，女同志跟你弄，你要有证明，单位打证明。第二个呢，饭店要你出示结婚证，你才能安排在一个房间住，没有结婚证不安排，只能单独住。这个成为全国上下的制度和规矩。以后改革开放以后把这个放开了，不凭结婚证，管到哪个女的都可以睡了，都带进去了。真的以后形成了2男3男，这个一松的就全部松掉了。当官的带头啊，搞男女作风啊，他看国家把这个政策放开了，他就当官的先优先了，他就去搞得大官那样搞，小官也搞，生产队长也搞，一塌糊涂。是啊，整个社会就搞乱了。这是我举这个小例子。对，好这个小例子。因为过去毛泽东在的时候，他对这个分得很清楚，管得很细，不是你现在乱七八扯，啊，还有女的往你房里去，那就是更不出名的。过去没有这样的服务的，没有过的，服务员就是服务员，工作人员，他是分得清清楚楚。是，开放的话就搞乱了哈。是，过去那是拍一下女的或者拉一下她，
人家要反应，你这样对他眼睛一瞪，他都不敢动。现在都不一样，过去叫调戏妇女，在是违纪算有给纪律处分的。你是党员，给你一个记过一次，或警告一次，你现在都没用了，这个法律取消了，他就改了。原来14岁以下都算幼女，结果他那一次呢，2020年又改了个17岁以下，14岁以上，他跟他乱搞算通奸，原来是追究责任的，14岁算强奸的。这给这个2个年龄就发生很大的变化。有的呢，他就要那个年轻的那个少女，少女那只有14岁以下才是叫少女了。没结婚的人叫少女，18岁以上算成人，17岁以上原来规定17岁以上叫成人，成年人那就另当别论了，可以当可以谈婚论嫁了。他这个政策不一样。改革开放以后，为了调动积极性，他妈的这个也叫做调动积极性的，他把年龄往下抬的很多童工了，搞服务的那不是女孩子。这无形中等他们做那法律控制，所以以后吃喝啊、陪酒啊、陪唱啊、陪跳，最后陪睡，越搞越松。腐败这是其中的一个部分，生活腐败、工作腐败、好吃懒做、吃啊喝啊赌啊，这是工作上的腐败。经济上的腐败，送礼啊、请客啊、大吃大喝啊，没有界限的，这是经济上的腐败。生活腐败那就是乱搞作风啊，反正乱弹琴。治国不容易啊，好不容易毛主席把那个国家治理那样井井有条。75年是，向全世界宣布既无外债又无内债，周总理亲自宣布的。我们现在是什么情况啊？每一个乡都资不抵债，很多钱呢用出去了收不回来，很多是赊的用。寅吃卯粮，这个是这样子。借钱用，这个都是不正常的。过去那个是分得很清楚的。再见。晚安，再见。好。再见。